你们不会以为我视频里老烦乎乎的，在家也就气气呼呼吧？那我捡那么多猫回来干嘛呀？不就是为了玩的吗？你们知道小怪兽这个小嘴嘴亲起来是什么感受吗？还有这涉世未深的小菜驴，你说我要是强吻它，它会是什么反应呢？还有这略带泼辣的黑猫警长，玩起来也很刺激嘛。当然了，玩完之后肯定是要给点报酬的嘛。今天就给你们吃这个蓝氏全鲜肉乳鸽烘焙凉吧。这一包凉里面有3只乳鸽呢，鲜肉添加高达91%，小猫咪吃的每一口都是新鲜肉，这怎么可能不长肉肉嘛？还是超级酥脆的甜甜圈设计，表面清爽不油腻。毕竟妈妈可不喜欢长黑线毛的小猫呢。不过你放心，不管妈妈在外面有多想小猫咪，都是改变不了你第一长毛的位置的。